儿族朋友，这个岁数大一点，这个小伙子。你今年多少岁了？那个25。25啊？啊，对呀。你这个是大工还是小工？小工。小工。啊。就是清钢管的嘛。啊，对对。一天多少钱200。200。啊。中午管吃吗？我们自己吃饭。自己吃饭。啊。这个年长一点的，他一天多少钱？200。也是200。大家看一下，就是清这些钢管，把它叼走。看一下，这么多。25岁，结婚了没有？不结婚。还没结婚啊？那个今年那个7月份。就是女方家收不收钱？有钱有。要多少？那个3万嘛，30万。30万。30万那个40万差不多。现在这么贵吗？对。以前不是只要2、3万就可以了吗？可以。2、3万行不行？行。你一块儿有没有汉族人和维族人结婚的？那个汉族人那个结婚的吗？汉族人和维族人。可以，我们团结嘛。团结。要像16载那样紧紧的拥抱在一起，是不是？对。